运球就看 Uncle Joe， 战术就学 Coach 陆。大家好，我是非官方鲈鱼双胞胎兄弟 Fish 陆，欢迎收看我的频道。我的宗旨就是让热爱篮球的你每天都能长球。为什么那些扣篮猛将都不愿意扣篮了？随着 NBA 新赛季扣篮次数明显减少，近年来三分球成为各队重要的得分手段。越来越多的球员选择在外线出手，而非进入内线扣篮。为了挽救收视率下滑的困境，有人提议将扣篮的得分提升至3分。然而，这一建议随即面临了一个棘手的难题。在犯规的判定上，扣篮犯规与上篮犯规之间的界限变得模糊不清，导致罚球次数的判定也变得难以确定。究竟是给予3次罚球还是2次罚球，成为了新的争议焦点。库里曾如同火种般点燃了3分时代的浪潮，而哈登则如同狂风，将这股浪潮煽动得更加汹涌澎湃。如今，凯尔特人队则像是那桶倾泻而下的油，让 NBA 的3分热潮愈发炽烈。可以说 NBA 正站在一个变革的十字路口，面临着前所未有的挑战与机遇。爱德华兹被广泛认为是当今联盟中最顶尖的扣将之一，在对阵国王队的比赛前夕，受到了教练威廉姆森的直接点评。威廉姆森对华兹说：“你本赛季打得太过柔和了。”言下之意是指爱德华兹过于沉迷于3分球投射。这番话让爱德华兹深受触动。为了证明自己的实力依旧强硬，爱德华兹在那场比赛中狠狠地扣篮得分，对象正是国王队的中锋萨博尼斯。这一扣无疑展现了他的强硬本色。然而，尽管他表现出了强硬的一面，但数据却揭示了一个不同的现实。那次在萨博尼斯头上的扣篮，仅仅是他本赛季至今完成的第7次扣篮，与以往同期相比，他的扣篮次数已经减半。近期有记者向安东尼·爱德华兹提出了这样一个问题：若有人批评他本赛季3分球出手次数过多，他会如何回应？这一提问颇为中肯，因为爱德华兹本赛季场均3分球出手次数高达11次，相较于上赛季的6.7次有了显著提升。值得注意的是，这一增长幅度在全联盟球员中名列前茅，成为了一大亮点。然而，爱德华兹并非个例，还有我们熟知的暴扣男莫兰特。在灰熊对阵公鹿的激烈对决中，当莫兰特遭遇脚步略显迟缓的洛佩兹防守时，他并未如往常那般毫不犹豫地加速冲向篮下。出人意料的是，这位年轻的后卫竟然选择了踩下刹车。随后，他做出了一个令人捉摸不透的举动，尝试了一记远离篮筐、略显离谱的3分投射。莫兰特在新赛季中仿佛脱胎换骨，展现出了截然不同的比赛风貌。曾经的他就像一匹无法驯服的野马，凭借卓越的弹跳力、惊人的速度和爆发力，在篮筐下肆意驰骋。每一次扣篮都如同点燃观众激情的火花。无论是快攻中的一马当先，还是面对重重防守时的强行隔扣，莫兰特总能以他那震撼人心的扣篮，让对手望而生畏，让观众热血沸腾。然而，在2024至2025赛季的赛场上，莫兰特却像变了一个人。据统计，在已经进行的6场比赛中，他总共出手了86次，但令人惊讶的是，这86次出手竟然只包含了1次扣篮尝试，而且那唯一的1次扣篮还未能成功。这一变化与他以往那势不可挡的扣篮风格形成了鲜明对比，引发了球迷们的广泛猜测和热议。球迷们不禁要问，是什么让莫兰特发生了如此巨大的转变？是出于对受伤的恐惧，还是战术体系的调整呢？这些疑问都悬而未决，成为了球迷们心中挥之不去的谜团。2024至25赛季初，3分球出手数的激增已经成为一种普遍的趋势。爱德华兹并非孤立，还有泰雷斯·马克西、拉梅罗·鲍尔以及杰森·塔图姆这3位年轻才俊，他们的场均3分球出手次数同样突破了11次大关。卢卡·东契奇也紧随其后，3分球出手数迈入2位数行列。就连替补阵容中的佩顿·普里查德和巴蒂希尔德，每场比赛也在频繁的外线出手，次数超过9次。可以说，整个 NBA 联盟都涌现出众多如爱德华兹般热衷在外线发起攻击的球员。特别是在凯尔特人队和森林狼队分别以联盟第1和第2的3分球出手数领跑，且前者更是挺进总决赛的背景下，新赛季的3分球出手数据再次迎来了显著增长。3分球在现代篮球赛事中究竟占据了怎样的战略地位呢？它背后的意义又是什么呢？
关于为何要苦练三分球技巧这一议题，在当今篮球圈内激起了广泛的热议与深刻反思。特别是在本赛季，当身高高达2.24米的巨人文班频繁地在外围尝试三分球投射时，这一战术抉择仿佛一块巨石投入平静的湖面，激起了层层波澜，引发了众多争议。这些争议不仅聚焦于对文班个人表现的评判，更深层次地揭示了现代篮球风格与传统篮球理念的激烈碰撞，以及对篮球运动未来发展方向的不同见解。有观点认为，三分球的大量投射削弱了比赛的观赏性，使篮球运动过度依赖外线投射，从而丧失了昔日内线激烈对抗的紧张氛围与视觉美感。也有人感叹，如今的内线球员似乎难以再复刻80、90年代诸如奥尼尔、邓肯等传奇内线的辉煌。篮球运动似乎正在逐渐失去其固有的内线韵味与魅力。首先，从直观层面分析，三分球出手次数的增加显著加快了比赛节奏，提升了回合数。相较于低位单打、中距离跳投等传统的得分手段，三分球战术以其简洁高效的特性脱颖而出。通过快速传球、挡拆或突分等配合，球队能在短时间内捕捉到空位投篮的机会，从而在限定时间内斩获更多分数。这种比赛节奏的加快不仅增强了比赛的动感和流畅性，也对球员的体能管理提出了更为严苛的要求，使得比赛充满了更多的不确定性和挑战性。其次，三分球的威胁深刻重塑了球场空间布局。当一支球队拥有多名三分投射稳定的球员时，防守方不得不扩展防线，甚至将防守重心移至三分线外，以避免对手轻易得分。这一防守策略的调整直接导致了篮下和球场中央区域的相对开阔，为持球人提供了更多突破和传球的选择，同时也为内线球员创造了更多1对1进攻或接球得分的机会。球场空间的拓展使得篮球比赛呈现出更为立体的特征，战术运用更加多元且富有创意。无论是快攻反击还是半场攻防，都能展现出高超的战术灵活性和观赏性。更深层次的观察，三分球的盛行对比赛的追分模式产生了深远影响。以往落后队伍常需依赖稳定的中距离投篮和罚球来逐步缩减分差，而三分球的兴起则开辟了一条迅速追赶比分的崭新途径。在比分焦灼或落后的情况下，一连串精准的三分投射能够迅速扭转场上局势，为比赛增添无限悬念。这种突如其来的得分高潮极大地提升了比赛的戏剧张力，同时也对球员的心理承受能力和关键时刻的发挥提出了更高要求，使得每一场比赛都可能上演逆转与被逆转的精彩好戏。此外，三分球技术的精进还是篮球技术进步的显著标志。它促使篮球场上的位置划分趋于模糊，传统意义上的后卫、前锋和中锋角色界限逐渐淡化，球员的场上位置更多的依赖其全面技能与战术需求来灵活安排。高个子球员同样可以具备出色的外线投射技巧，而矮个子球员也能在内线发挥关键作用。这种位置模糊化的趋势实际上反映了篮球运动向更高层次演进的态势。它鼓励球员全面发展，不再局限于特定的身体条件或功能性角色。每位球员都需掌握基础技能，并在此基础上发展个人特色。这样的理念无疑更加先进，更契合现代篮球对球员全能化的高标准要求。对于认为篮球技术正在衰退的观点，我持有截然不同的看法。这种看法往往源于对往昔辉煌岁月的怀念，却忽略了篮球作为一项运动，其本质在于持续进化与创新。技术的内涵并非静止不变，而是随着规则的调整、训练方法的革新以及球员体能与技能的增强而不断演进。简单的将现代篮球与传统篮球进行对比，并据此判断技术退步，是一种片面且保守的视角。事实上，无论是三分球的盛行，还是位置界限的模糊化，都是篮球运动响应时代召唤、追求更高效与更具观赏性的自然产物。三分球在现代篮球中的核心地位不容小觑，它不仅是得分方式的革新，更是驱动篮球技术、球员技能乃至整个篮球运动前进的重要驱动力。通过加快比赛节奏、拓宽球场空间、提供迅猛的追分手段以及激励球员技能的全面精进，三分球已深刻重塑了篮球比赛的风貌。
因此，对于马刺的年轻球员们而言，积极投身于三分球的练习，不仅是顺应篮球发展趋势的明智之举，更是增强个人竞争力和提升球队整体实力的必由之路。如果投篮分值真的改为3分，将极大的改变比赛的得分结构和球员的进攻选择，这可能导致更多的球员选择扣篮作为得分手段，从而增加比赛的激烈程度和观赏性，但同时也可能导致内线防守压力的增加和球员受伤风险的提高。以上就是本部影片全部内容了。如果你喜欢鲈鱼的分析，请点点订阅，欢迎来评论区与鲈鱼一起涨球。